大家好，我是大飞，又是到网友机国一块开关电源。这个开关电源的型号是明伟的 NES350-24啊，350瓦，输出是24伏的。那么这个电源什么问题呢？来看一下故障现象。电源输出电压23到24伏之间跳变，功率不足，带不了负载。50瓦24伏灯都带不了。3845芯片起脚电压就8伏。更换的配电有3845芯片、莫斯管。电容35伏1000微法 ，Y6 三角的稳压二极管 ，WEP N 平3极管 ，W2F 平 P 3极管。好，从它这个纸条上面得到的信息是，这个电源输出的电压是跳变的，而且带不了负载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电源拆开来看一下啊，看我们能不能把它盘好。来，外壳螺丝全部拆掉。OK， 上盖拿掉之后啊，我们看固定管子的卡子啊都没有事啊，而且它的开关管这里啊，这两个绝缘垫也是在里面放着呢。继续把板子往出拆。OK， 这个电源板我们已经拆开了，我们还是先来看一下它的结构啊。其实呢 ，NES350 的电路图我们已经讲了好几遍了啊，大家可以翻一下之前的视频。那么这边是2板的输入进来，先经过保险。然后压镁电阻，经过交流抗干扰电路进整流桥，这边有一个110到230伏的切换开关，经过整流之后，这两电容滤波310伏电就有了。然后这是前机的两个开关管，这是它的电源管理芯片，用的是3845。这一个电阻，这一个电阻，这一个电阻是启动电阻，这两个电阻是电流检测电阻，这是它的变压器。旁边两个光偶，一个稳压反馈，一个高压保护。高压保护的二极管就在这里，这里是一个7812，这里主要输出一个12伏供给风扇。这是它的储能电感，后级两个整流管输出的滤波电容。好，一共就这些东西啊。再来看一下背面，背面这边有一些贴片元件啊，这里也有一些。大家来看一下板子的背面啊，这个板子啊，网友是大面积的动过啊，这里是焊过的，两个大电容焊过，然后这里是个啥东西啊，也焊过，这是电阻的接头，芯片动过，然后这里的驱动电路动过，管子动过，后级的滤波电容好像也是焊过的。行了，那么我们现在开始检查啊。那么网友纸条上面说有输出电压，但是跳变。我们不管它，我们先来测量我们的主要功率元件啊，看有没有损坏的。那么它能通电就不测保险了，直接来测整流桥。把温表打到二极管档，来 0.5 正常 ,0.54 正常，这样测是一个 0.47 正常，这样测 0.5 正常 ,0.54 没问题啊。测一下前级的两个管子，看有没有问题 ,0.47 正常 ,0.47 没问题啊。然后我们来测量一下后级的整流管，看有没有问题。0.38 没问题啊，这个呢 0.38 正常啊。好，那么测了一下没有大的短路啊，我们就直接上电来看一下故障现象，看是什么样子的。来，我们给它的输入端接上交流2板夹子。好，把网表打到直流电压档位，来测住它的输出端子，我们直接来上电。上电之后，这边的指示灯亮了，但是我们看这边的电压啊，确实是在跳变，23到25伏之间啊，跳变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测几个关键点的电压。第一个呢是这边大电容上电压，这个芯片供电的电压。大滤波电容上面电压直接测整流桥输出，是一个326伏，然后测芯片供电角电压。大家看啊，这个芯片供电角的电压只有一个8伏，那么此时此刻我感觉它的8角应该是没有基准电压的，我们测量一下。大家看它的8角有一个 1.5 伏，这不正常啊。好，现在把电断了，来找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放掉，直接从整流桥输出两端放。那么下面我们需要检查的是什么呢？检查一下网友所换的这些元件啊，看有没有换错的。两颗管子呢，我们刚才测量了正常，然后呢，它这个驱动电路上面换了2颗3极管，换了1颗稳压2极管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就是它的驱动电路。那么网友所换的3极管的话是这一个，换到稳压2极管的话是这个啊。这边的稳压2极管它是一个3条腿的啊。这一个管子它换的私印是一个 WEP 啊，是一个 N 平的3极管。然后这个管子
它换的私印是一个 W2F， 是一个 PNP 的管子，没有换错啊。然后再看这一个，这一个它就换的不对了啊，这一个应该是一个18伏的稳压二极管，是 Y6， 它在纸上都写了是 Y6， 但是实际上它换的不是啊，它换的型号是 WEP， 是一个 N 频的3极管，所以说这个元件啊，它首先是换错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实际来测量一下啊，看它换的这些元件有没有损坏的。先测这边 N 频的3极管。0.6 正常 ,0.6 正常，然后测这个 PNP 的 0.7 正常 ,0.7 正常，这两个3极管没问题啊。然后我们把它这里这一个啊，就是换错这个稳压二极管，待会儿给它拆掉，先把这两个驱动电阻 5.1 欧姆的来测量一下，打到电阻档，来没问题啊，这个呢也没问题。好，现在把它换错的这个3极管啊，给它更换掉，重新给这里换一颗18伏的稳压二极管。OK， 这边这个稳压二极管换上之后啊，我们继续来通电啊，看现在通上电，它这个电压正常了不正常？继续把弯腰表打到直流电压档位，还是测住它的输出端，我们继续上电。大家看啊，不行，它这个输出电压还是在跳变啊。看来它这个输出电压跳变的原因啊，跟这个稳压二极管没有多大关系。现在它这个芯片供电角电压依然是8伏啊，不正常。来，继续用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掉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就来解决它这个芯片供电角电压低的问题啊。3845它的供电角的电压一般是 8.5 伏才启动的，那么它现在只有一个8伏，所以说现在这个3845工作在非正常状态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影响这个芯片供电角电压的几个原因啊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它这个滤波电容本身的原因啊。看一下啊，它这个是50伏47为法的。来看一下这个电容的容量怎么样。来测量电容，我们依然是用电桥镊子啊，橱窗里面都可以拍到。大家来看，这个电容并没有损坏，它的容量42为法。那看来不是电容的问题啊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顺着这个3845的七角找，看还接了什么元件影响它这个七角的电压。它往这边走了，往这边走的话，它是给这个驱动电路的 N 频3极管集电极的一个电压。那么这个 N 频3极管 WEP 我们刚才测了，它是正常的，所以说不是这个驱动电路影响的。再看往这边走啊，往这边走的话，这里接了啥呢？接了温度保险啊，看一下这个温度保险有没有问题。常温下0欧没问题啊，就是这个啊，它刚才测了它是通的。那么再往这边走，我们看看啊，它这边还接了光偶，接了这个光偶。那么我们把光偶来测量一下啊，看光偶有没有问题。那么测量光偶的话，依然是用这个光偶检测神器来测啊，橱窗可以拍到。两个红灯同时闪烁，证明这个光偶它是正常的啊。然后再测旁边的这个光偶。同样是两个红灯同时闪烁，那证明这个光偶也没问题，不是光偶的问题。来，我们继续顺着这边找，这边还接了一个稳压二极管啊，这也是一个18伏的稳压二极管。来测量一下这个稳压二极管是好的还是坏的。这个是压价 0.7， 这是一个好的稳压二极管。稳压二极管的这边在这里接了一个3极管啊，就这边这个3极管，我们放大看一下啊。这个的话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那个18伏稳压二极管，到了这边啊，它是接的这一个3极管。这个3极管看私印的话，又是一个 WEP， 那么 WEP 刚才说了是一个 N 频的3极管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测量一下这个3极管啊，看这个3极管有没有问题啊。那么 N 频的贴片3极管，它的最左边角是它的基极。红标笔我们接它的基极，然后分别测它的集电极和发射极。先测集电极，先测它的集电极，有一个 0.6 的压降，这个正常。然后跟它发射极测，大家看啊，这个3极管是个坏的，跟它发射极测竟然是没有任何压降，无穷大。那么正常情况下 N 频的3极管，我们基极跟发射极测，它是有一个 0. 几的压降，但是这个是没有啊。跟它的集电极测这个压降正常，但是跟发射极测不正常。
接下来我们把这个三极管拆掉更换。OK， 这边这个三极管已经换上了，接下来我们继续来测量一下。首先跟它的继电机来测 0.6 的压降，然后跟它发射机测，哎 0.6 的压降。那现在这边这个三极管就正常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继续来通电啊，看现在正常了没正常。好，继续来测出它的输出端来上电。哎，大家看啊，现在这个电压就正常了啊 ，25.4 伏，很稳定，不跳了啊。是不是啊？现在正常了。那么此时此刻，我们来测量一下3845它7角的供电，13.8伏，是不是没问题啊？测量一下8角的基准电压，5伏，你看，这是这个3845正常的工作状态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给它带一个负载来测试一下啊，看带上负载正常不正常？好的，这边现在已经把负载接好了啊。这边我们给它掐了一个直流前行表，然后这边接了电压表，我们来监测一下啊，看现在的带载如何。我们电子负载设置的一个10安的电流，来直接通电试一下，通。大家看啊，这边10安，然后25伏的输出，没问题啊。好，断电。这个电源现在空载、带载都没问题啊。那么它24伏的，现在输出25伏。只需要把这里这个可调电位器给它调节一下就 OK 了。好了，这个开关电源的维修过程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